这是我们的万能宝藏。那它有2排哦，有蓝色跟红色。哦，那蓝色的话就是它就是 on，可以改变它的电阻位置，那就可以改变它被读取时候的音效。哦，那背面其实没什么，里面看得到电阻嘛，哦，各式各样的电阻。那这边的话，它有做一个用这个来播，哦，用这个来播。那我们先来听传说骑士的好了，好，7，好7。